现在这帮奢侈品的吃相是越来越难看了啊！明明是自己通过在旧时代里横行无忌抢占的红利先机，不管是不是自己的啊，都要躺在上面千秋万代的敛财，动辄就要怪世界。哎呀，还讲不讲规矩了？全世界都错了，只有自己做得好极了。最新整的新活就是 LV 又把我们的知识产权局给告了啊！这个事儿已经是他们第6次跟国知局对簿公堂了。一个全球奢侈品巨头天天就盯着咱们国内的个体户和行政部门咬啊！以前大家可能还觉得啊，这就是人家可能法治意识强啊，比较敏感。现在啊，咱要是把时间线拉长，这么一看，哟，这哪是维权呢？这是碰瓷加上反向文化收割啊！就在这起案子开庭前不到10天，也就是6月29号，苏州中院刚判了茉莉奶白的侵权，因为用了这个4叶花卉的纹样，形似 LV 的这个老花，要赔偿给这个咱们就叫他驴家吧经济损失1000万，外加维权合理开支30万，合计1030万。茉莉奶白认为判决不公还在上诉的过程中。那反手呢 ，LV 与其说是维权，不如说是施压的，把国知局又给告了。这大家注意力仔细一集中扒了一下才发现 LV 这几年可够忙活的在国内发起的简直就是地毯式的维权诉讼，数量高达1690多起，什么概念？平均下来1天1起而且就在今年上半年，短短这几个月里又增加了50-60起。这个网撒的那真的叫一个密不透风。从卖茶饮的、做衣服的，到开餐馆的、卖葡萄酒的，被告席上从大型企业一路排到个体工商户。那 LV 现在已经脱离了保护品牌基本创新权益的这个范畴了，现在已经异化成了一种依靠历史先发优势来强制收租的商业模式了。那最高检、人民日报先后刊发深度文章，直指这场争议背后的反向文化收割的困境。外国奢侈品凭借着成熟的知识产权运营体系，抢先将东方尤其是我国的传统纹样改造、注册，然后形成排他性的这个商标权。我国的符号纹样历史悠久，而且传承不绝。现在茉莉和 LV 争议的这个纹样都是地势纹不断的一个演化。因为这4个对称的叶片的外形酷似这个柿子的果蒂而得名的，风靡一时的唐代宝兴花就是柿地纹复杂化演变后的形态。但我们本土的企业普遍缺乏前置产权布局的意识，公共传统文化资源也没有建立起系统性的防御保护机制。当本土的商家合理的借鉴传统纹样开展经营的过程中，就会立刻落入到外国品牌的商标包围圈里。而法律呢，现有的规则只保护已注册的商标，却难以界定传统文化符号的公共属性，形成了如今这种李鬼找李逵的后代赔钱的矛盾局面。而一旦这种维权及盈利的模式在现有的这个秩序里运转起来，它可就成了一门剥削别人稳赚不赔的买卖了。当年西方借着工业革命和资本扩张的东风，率先在全球建立起了这套商标和专利的保护机制。他们把很多原本属于全人类的，尤其是属于我们中国传统的文化资源拿过去稍微改头换面，就锁进了自家的财产保险柜，反过头来还要向我们收过路费。驴家所谓的老花在咱们的建筑、服饰、器物上用了上千年了，结果现在非得说是自己的，而且是绝对排他的专属资产。按照这个维权的逻辑推演下去，那些从中国传统文明里汲取了海量灵感的国际品牌，是不是都得排着队的向我们交文化使用费呀？Celine 的兽形纹纪梵希的回纹纹，梵克雅宝的四叶草也是地势纹，有一个算一个，谁都跑不了。如果连咱们的青花瓷纹样龙凤图案，甚至书法艺术都去主张绝对排他权，那全世界恐怕都得给中国赔款了。这种想把公共文化资源彻底私有化的吃相真的是把拿个鸡毛当令箭演绎到了极致。它混淆的是商标权和文化传承权的边界，这完全背离了知识产权制度保护创新、鼓励创新的初衷。所以人民日报社、人民锐评之前就直接下场定调了把话说的非常直接明确的指出，含有公共文化资源和通用文化元素的商标，相较于完全独创的商标，保护强度和范围必须限缩，绝不能让公共资源被彻底的私有化和专属化。说白了，我国保护知识产权，但是想对中国搞文化反向收割，那可真是想瞎了心了。那回到 LV 第6次起诉国知局这个事儿，前面5起1审里面 LV 赢了3次，输了2次。
很多同志看到这个输赢比例啊，心里有点不平衡了，觉得是不是咱们弱势了啊？这恰恰说明了我们不是在搞什么一刀切的排外的情绪宣泄，而是严格的在框架内通过知识产权法院啊这种专属管辖权对行政裁量进行司法监督。该是你独创的，我们保护；想把公共资源据为己有，门儿都没有。为什么外资品牌过去能在咱们这儿形成强势维权甚至过度维权的这种路径依赖呢？根本原因就在于我们在知识产权的这个积累上啊，在之前处于弱势，那个时候没办法，只能捏着鼻子认了。为了能引来金凤凰，梧桐树上免不了得受到一些臭咕咕的干扰，投鼠忌器嘛。可是现在情况变了啊，各位可能还不知道，我国现在的专利啊到了一个什么样的体量？就2025年，中国通过专利合作条约提交的国际专利申请达到了73718件啊，通过海牙体系提交的国际外观设计申请也有5910项。那这两个数据它都是实打实的全球第一。不仅如此，咱们还跟80多个国家和地区建立了知识产权合作关系，专利审查高速公路啊，直接覆盖了84个国家。当我们自己成为了那个提供最大规模真实创新和标准规则的超级实体的时候，我们不仅是全球工业品的最大卖家，也是创新的最大买家和卖家。我们到底尊不尊重知识产权创新，鼓不鼓励知识产权保护，显而易见。那话语权上来了，对于一些胡搅蛮缠的霸权啊，该还击就要还击，手里捏着这么庞大的实体创新产业链，再去跟那些啊试图用几百年前的文化符号薅我们羊毛的这个旧势力讲规矩，底气还是不一样的。这种角色的转变，就是从追随者啊到参与者，再到引领者的一次质变。驴牌的这第6次起诉啊，看的是一场关于四叶草形状的这个商标权之争，实则就是中国知识产权保护理念和西方传统维权策略的一次深度撞击，是西方构建的那一套想当然合理的秩序结构被拆解的一个缩影。什么是创新的？什么是该被保护的？什么是可以被垄断的？什么是不能拿个鸡毛当令箭的？咱们这一次要论一论的。那现在咱们国内企业的维权意识和应对能力也上来了。那茉莉奶白的创始人呢，明确表示要上诉啊。业内人呢也都在预判2审可能会在平衡商标权与公共利益上做出裁判尺度的调整。所谓驴牌的背后啊，空无一人嘛。那这也其实说明整个社会从上到下，从制度层面到文化层面，都在经历一次觉醒。大家都意识到了，中国悠久的文明历史留下的海量传统纹样和符号是全人类共同的财富。那些靠模糊商标主张碰瓷式维权，试图把公共财产变成私家摇钱树的时代彻底结束了。一次争议看似啊是一个偶发事件，但持续的碰撞反而会固化出新的惯例。旧的知识产权秩序那一套只讲私有绝对排他，不顾公共文化传统的玩法，现在正在被我们的独立审查和监督重新审视。而我们要构建的是更加自主、更加公平、更反映真实创新价值，避免过度维权来扭曲的全球知识产权新秩序，需要在这样的日常博弈和碰撞以及全民的讨论中慢慢成型。这就是我们软实力崛起最真实也最生动的一次注脚。